夏荷盛开的时节，约上3-2个好友，我们一起去前关湿地公园赏荷去。前关湿地公园也叫南关城市中央湿地公园，我行走在木栈道上，目光所及皆是美丽的荷花。那亭亭玉立的荷花，我3-5成群竞相绽放，或一枝独秀，摇曳生辉。出淤泥而不染，濯清涟而不扰，便是荷花真实的写照吧。我爱荷花，既喜欢它的纯洁，更爱它的高风亮节。湖中间有几个这样的亭子，人们在里面或唱戏，或清歌，或漫舞，令我也忍不住跟着音乐动起来。成群结队的小鸭在水中游来游去，不知道它们可曾是那网红的妈鸭。再见了，风景秀丽的前关湿地公园，我们还会再来的。这个夏季注定与你藕断丝连。